听到张哲瀚很多的歌曲，可能说近这一段期间的，我们听到的都是往可能内心的一些感受出发。那接下来你的新的作品是否也是会往继续的往你的人的内心去走呢？还是会应你的粉丝们说的啊，张哲瀚可不可以多唱一些情歌呢？所有的，如果是歌手要创作的话，所有的东西一定是从自己的心出发。人生每个阶段都有不同的感悟。那遇到的人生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波折，一个挑战，其实是什么东西让张哲瀚坚持坚信着？人呐，就是对得起自己，然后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然后我问心无愧，我没有做过的事情或者我没有做错的事情，为什么要去折磨自己呢？不要把别人的错强加到自己身上，不要让未来留下过去的眼泪，就是人要往前走。像有这么多粉丝还依旧这么努力的支持我，因为他们相信，因为我相信，因为他们相信，所以他们才会一直以来一直的支持我，所以我也会更有动力的去回馈给他们。之前是很专注在做演员，那现在张哲瀚就是创作歌手，现在还会想要回去演戏吗？会啊，我觉得演戏就是像过去10多年你一直在做的一个工作嘛，也是可能我是一个熟练工，如果对吧？马来西亚有很合适的机会，就是我也可以去哎，今天把话客放串，在这里了，客串怎么可能只有客串而已？张哲瀚想要演的话，马来西亚的那些制作团队们立刻叮收到了这个讯息。好，发给也可以，就是说，我觉得就是包括我也是去自己做导演，去拍了一个片子，就有很多艺术的想法或者艺术的追求。再来问的就是呢，粉丝们想要问的，张哲瀚最近开心吗？很开心啊，我好像没有特别不开心的时候。非常的满足感。对于张哲瀚来说，海哲是一个怎么样的存在？我觉得就是跟所有的粉丝群体可能不太一样，就是他们又会像你粉丝，有的时候他们又会像伙伴。其实经常我都会有看粉丝的一些留言或者说的话，不一样的人会有不一样的看法和观点，会给我不一样的信息的反馈，就包括我会经常读他们的信。然后呢，除了伙伴以后，然后又有时候觉得他们像战友，这个路确实不容易，就是披荆斩棘，然后感觉他们是你背后的这个力量，然后大家一起去冲锋陷阵。如果要我一个人去做，我觉得那是不可能完成的。但是如果身后有他们，我会觉得哦，不管可不可能，我们都要去试一试。那最近还有在收集冷笑话吗？哈，就是一个猎人对着一只狐狸开了一枪，然后猎人死了，为什么？狐狸反抗。我怎么觉得你知道问题的答案呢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啊？逻辑思考，应该狐狸会反抗吧，然后就杀了猎人。没有，因为它是反射弧。好，下一个来。张哲瀚的肌肉还在吗？还在吧，肌肉还在吧，因为也一直有运动。对对对。嗯哼，可以摸一下吗？啊，哦，手臂。哎，你刚才的表情是感觉我要去，我可以摸别的地方吗？哎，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可以。要用力吗？还是不用力？好，那你稍微用力一下。Hello，马来西亚的粉丝朋友们，让我们在 My Big Show AI 23见。10月7号见，谢谢，谢谢张哲瀚。